红星马上就好了。哎，看看看！哎，关哥，没事吧？红星，快点，你快点！我手机呢？我的手机。哦，在。谢谢谢谢。你喝点水。谢谢，没事。哎，你刚刚接了个电话吗？啊，我怕有急事儿。怎么了？你没事，谢谢你啊。你去哪儿啊？哎，他去哪儿？ 你误会了。误会，我误会你什么都误会。我不想跟你说话，臭不要脸！
怎么来了？请问一下，美羊在吗？哦，他还没回来呢，要不您进来等等。不用了，谢谢你啊。啊。哭够了吗？哀悼完了吗？我谁也没哀悼。 那你哭什么呀？我没哭。你没哭啊？那咱走吧。走哪儿？咱回家吧。喝成这样怎么回家啊？哎呀，都是那张无兴，该死的玩意儿，把我都弄糊涂了。 喂，啊，林老师，不好意思啊，打扰你了。啊，江老师，怎么了？那个，红星，他回来了吗？没有啊，不是跟你在一起吗？哦，他刚才是跟我在一起，不过他有事先走了，我打他电话他也没接，所以我有点担心他。哦，你放心吧，他老是这样。 哦，不是我，我是说啊，那肯定手机又出什么毛病了，声音小，听不见。你放心吧，江老师，我让他赶紧给你打电话啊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那林老师，您早点休息，好，晚安。喂，妈。红星啊。 江老师给你打电话，你干嘛不接呀？那个手机忘车里了，没听见。你真是的，赶紧给人家回一个啊，别让他担心。行，我知道。你也早点回家啊。啊，那个我会晚点回去，你早点睡吧。 这是我家啊。